那我们配合一下你们52页啊，那个练习 A 的句型，我们每一课都有一些句型啊，但是其实内容很少，所以同学如果每个礼拜啊都能够跟着这个进度的话，应该不会太差，学的状况不会太差。那现在发现很多同学是什么句型会，但假名还是不会，所以你们那个句型的学习跟假名学习是分开的吗？哦，那句型会不会讲话也没用啊，所以那个字还是要会啊，不然讲不出话来。来，我们来看一下这个啊，一起来念念看来。ここは大学です。ここは大学です。这里是大学，对不对？好，来，ここは食堂です。ここは食堂です。这里是什么？餐厅。好，你们现在会用餐厅还是食堂？你们会讲食堂吗？比较不会，那你就用餐厅啊，因为熊不多其实是日文的汉字啊。刚刚那个片子叫深夜食堂，对不对？新鸭熊不多啊，它翻译成中文，如果用深夜餐厅，感觉怪怪的，所以它还是用它的汉字嘛。好，我们是可以讲这里是什么地方啊？譬如说你有人来学校参观，你带着他有没有？这里是哪里？这里是哪里？这里是哪里？对不对？好，这里是我的宿舍，这里是什么？就是叫 Coco 啊什么 Coco 啊什么，对不对？好。那但是你现在要改过来说，哎，你要问哪里哈？什么地方？什么地方在哪里呢？好，你可以把这个 A 跟 B 对调，对不对？好，来念看，来 ，Bukitskaya， 阿索科德斯，服务台在那边哦，好，服务台在那边。那我们除了地点，也可以讲人啊，某个人他现在在哪里啊？念看，リンさんは、事務所です。立场他在办公室，好，就这样讲，好，所以也可以讲人，可以讲地点，都好啊。啊，你要ここ先或者あそこ哈，哪一个先都可以啊。那重点是什么？你的翻译会不一样，因为这里是大学，有没有？那你可以说什么？大学就在这里啊，对不对？好，但是中文如果这对调的话，中文的意思也不一样啦，有没有？我的大学在这里，跟这里是大学是不一样。好，语感，那日文也一样哈，所以看你要你的顺序可以颠倒，但是意思会不太一样。好，我们来看下面这里啊 ，elevator 哇 ，elevator 哇 ，sojira desu。好，电梯在你那边啦，你那边那个地方哈 ，so 对方那。好，再来介绍一下，我这台可是日本的汽车哦，你看来これは，日本の自動車です。其实这个是上一课的内容啦，啊，这是日本车，啊，那这条领带多少钱？啊，这里是上一课的，来，このネクタイは，来5800会不会讲？5800円です，啊，这个还不熟，要赶快写写量念到熟，哈，啊，来800要发促音半浊音嘛，啊。800円，好，再一次来，5800円です。好，来，这里很多单字，但是我们要全部练习啊，因为我们这是我上学期给同学一堆哈啊，你们可以参考需要用的单字拿去用一下。好，我刚刚问同学是什么？日本公路桥写字对不对？好，在这里啊，对不对？好，第二食堂这样念，来，我们来念这个字，売店，売店。问你们，学校，学校，我们学校，学校的白天はどこですか？我们学校的白天有一间，对不对？どこですか？你到位？あちらです。白天是什么？我们有一间在哪里？你们可以用中文回答我在哪里？中文也不会回答。白天什么？卖东西的地方啊，店啊，不叫白天吗？我们学校有啊，有一家 ，seven 叫 Combini， 对啊，那个就是白天，有没有？幼保系的哪里？幼保系那里，对不对？好，有一间白天，好，白天，好。老师的办公室念看，先生の事務室，哎，来女子寮。刚课本给你的是吉姆秀哈，啊，这个吉姆西子是比较那个办公室里面，吉姆秀是比较什么那个场所嘛，啊，办公室，但是那个办公室可能比较多间那种感觉，好，啊，一个是就是那一间这样感觉。好，来，九十六，什么？
女生宿舍六寮叫做什么宿舍？好，女生宿舍就七寮。来，男生宿舍念看，当西寮。当西寮。好，请问，就西寮啊，多几拉的斯卡？女生宿舍在哪边？你们在那边吗？阿基拉的斯。女生宿舍在这边，好好来，当西流啊，どちらですか？当西流呢？あちらです。怎么都是女同学在指，男同学没有人住宿舍的吗？啊，女同学常常去男生宿舍吗？好，来我们看下面，来开单，这刚念的哈，这是什么楼梯？那请问我们这一栋楼离这间教室比较近的开单哇，どちらですか？离这间教室比较近，所以怎么讲？阿基拉德斯，对不对？好，三階，好，这个刚刚念的181页哈，不熟的同学再去念一下。那我们来看一下这边综合大楼，大楼叫做 Biru， 不要念成 Biru 哦哈 ，Biru 叫 Building， 知道吗 ？Building 那个字啊哈，来就念 Biru 哈，念起来 Soho Biru。Yosebiru， 这是什么？行政大楼跟综合大楼哈。好，来 Elevator，Escalator， 好来 Okuni， 贵国贵福来 Oji， 啊学校叫 Gakko， 这样会不会？好，场所哈 ，Coco Suko Asuko Doko， 我们不要练习太多了，练习这个就好。来，念看来，日本語の教室はどこですか？日语教室在哪里啊？你现在已经在这里了，所以就讲什么 ？Coco Des。哎，如果在这里面问你，当然是 Coco Des。但如果在外面问你的话啊，你没有在这里的话，你就可以这样回答。来，念看来 ，Soho Biru no。Soho Biru no。你该的是。这是之前的练习啊，用改成二好来。I H N I 以及哈基哥西兹德斯。你这边218也念不出来吗？你以及哈基哥西兹德斯218哈，好218，对不对哈？那这个过西兹没有念，你以及哈基也是 OK 的啊，听得懂就好。请问我的办公室在哪里？日本語の先生の事務室はどこですか？你们都不知道，所以我只好自己写出来给你看。来念看，行政ビルの4階です。第一堂课就跟你们讲，然后呢，讲到后来还有人来跟我说不知道去哪里找我，气息啦，有没有？好，我的格木头上面都有写啦，有没有？好，行政ビル啊，4階，知道吧？来，某个地方在哪里？这些单字我们来念看。来，女子寮はどこですか？男子寮はどこですか？売店はどこですか？如果有人问你，你会不会回答了？可以吗？好，体育馆念念看。来，体育館。体育館。体育館。来，图书馆。图书館。図書館。工学院。工学部。工学部。人文学院。人文学部。人文学部。农学院。农学部。农学部。哎，我们需要一个銀行，对不对？好，来銀行。銀行。来问你们，銀行はどこですか？这样子不好指，所以你们现在学到这个什么 图书館，你可以用什么刚刚学的单字来回答了。来，銀行はどこですか？怎么回答呢？首先先了解一下，你们知道银行在哪里吗？学校银行不知道啊、哦、好啊，知道的咧在哪里？图书馆哪里？进去然后左边好、哦几楼？
一楼哈，来，我们用图书馆一楼来回答好了，这是刚念过的，对不对？一楼怎么说？应该啊，图书馆呢？图书馆，所以呢，图书馆一楼怎么说？图书馆都应该得好，来，来描述一下，银行在图书馆一楼怎么说？来，銀行は図書館の一階です。这样知道吗？好，来念看来，郵便局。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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那怎么办？郵便局はどこですか？如果换问邮局在哪里，你们怎么回答？就这些学过的单字来看看，有办法回答吗？这边的字，这边的字，来，你们可以怎么描述？就有限的字，来想办法描述一下在哪里。好，有人说了什么？行政大楼什么？前面，前面叫什么？前，你们第一课就学过前了啊。名前那个拿妈哎，有没有名字啊？那个妈哎啊，那时候跟他们说他是前面啊。好，所以怎么讲？行政大楼怎么说？行政ビル跟妈哎要用什么接 ？no， 所以怎么讲？行政ビル no 妈哎。好，来告诉我，邮局在行政大楼前面怎么说？郵便局は郵政ビルの前です。知道不？其实也没有在正前方啦，哈啊，但是大概的啦，哈。你站在那前面找找看，大概可以找到。先看到 ATM， 我们邮局其实不好找，对不对？因为它在里面呢，也没有什么指标啊。好，我们来看一下，来，学校在哪？等一下，停车场念一下，来，駐車場。駐車場，这是停车场。那我问你们，你们的机车有没有停在駐車場里面？没有，没有，不会罚开罚吗？你们那个停车不用钱呢，对不对？但是停错地方就要钱了。但是不会拖掉的吧？会把你固定在那里吗？啊，会锁起来。是哦。所以你不得不先去缴罚款，再来签车子。好，来念看，学校はどこですか？来，我们就来翻译成中文是什么？学校在哪里？请问以这个中文的意思来想一下，通常人家问你学校在哪里，你会觉得要怎么回答？你会回答在哪个地方那个县市的名称，还是会回答哪所学校的名称？嗯，是不是都有可能？就是你的概念是什么？哦，他们也一样啦，哦，两个都有啊，哦，所以你要看场景，那时候到底在聊什么，对不对？好，哦，来念看，来，屏东科技大学です。屏东科技大学。好，我的学校是屏科大。好，来，屏东です。屏东です。好，在屏东，我们可以再细一点，叫屏东の内埔乡です，对不对？好，内埔乡的哪里？啊？老皮村。好，屏东哦，内埔，内埔乡哦，老皮村。屏东公奶哈，老皮村哈。然后还有吗？村下面还有什么？好，就是路了。学府路吗？学府路，我后来发现很多学校附近都有学府路。对不对？好，好，来问一下人在哪里啊？问一下，来 ，Lisa はどこですか？ Lisa はどこですか？李先生、李同学，他在哪里？好，好，问一下，来，英語の先生は？英語の先生は？どこですか？どこですか？你如果要问教英文的陈老师在哪里，就是什么 no 什么先生，但是啊，教管理学的林木老师在哪里？你看来管理学。管理学の鈴木先生は？管理学の鈴木先生どこですか？どこですか？这样会不会问？好，可以啊。好，来，こちら、そちら、あちら哈。
这两组，一个是表示方向，一个是什么取代场所的啊，敬称的用法。那我们来念看，来教室在你那边念看。教室はそちらです。啊，这里呢，这边请，这边请。如果你去拜访的，有没有人家请你这里来，往这里哈、哦，就是这句话。你看，どうぞこちらへ。どうぞこちらへ。啊，这里是敬语的用法，这里这里哈，こちら啊，他用こちら来表示。来，请问洗手间在哪里？来，お手洗いはどちらですか？再一次，お手洗いはどちらですか？在你那边，好，そちらです。你那里，そちらです。好，场所的敬称，我们来念看看，お国はどちらですか？啊，你自己回答自己的国，不用敬称，所以就国就好了。好，念看看，私の国は。台湾です。那可以，也可以，这个不要回答哈，因为知道是你的国家哈，直接讲台湾 this 就可以了哈。你们如果在国外，人家问你国家是哪里，你会讲什么？我都讲台湾 this 啊就好了。好，来，お家はどちらですか？请问贵府在哪里？您的家在哪里？来，私のお家は台北 this。那、啊、你们可以回答你们自己的，如果你是高雄的话，就高雄他考 this， 是屏东 this， 好，看你是哪里的，没有问题，好，所以都几啦，好，都几啦，都几啦，方向跟敬称啊都可以。来，这个我们没有要练习哈，那这个我们稍微看一下，这就是第二课的东西，对不对？好，哪个地点的什么内容？哈，我们把这个念一下来。这是哪里的米？你今天吃了一个米啊、哦，饭吃下去好香哦，都别蜜啊！来念看，これはどこの米ですか？好，それは新潟の米です。啊，或是这个都省略，来新潟のです。啊，这个の后面米不用讲了嘛，哈，前面有了，好，可以不讲。那你那是哪里的行动电话？哪里做的啦、啊？来，それはどこの携帯ですか？好，我自己是台湾的，来，台湾のです。好，你要回答哪里哪个国家制的也可以了啊，要回答品牌也可以，来 ，HTC のです。HTC のです。它如果改成 Sony 的话，就变成什么？日本のです，有没有 ？Sony のです。好，就这样。你们喜欢用 Sony 对不对？ Sony 到目前为止有没有不好的地方？什么？会怎样？会宕机啊？什么情况？我的这个是，更新以后，他叫我更新，有一天更新完以后就很麻烦。那个什么脸书在哪里的朋友，全部都跑到我的行事历上。这一天他生日还消不掉，有一堆就是根本不太认识或是不熟的全部都跑出来，害我真正我要记事的东西乱七八糟哈，灰撒撒。然后还有那个就不太好用，所以他现在叫我更新，我都赶快跳过去，我都不要，都不要更新了，有点麻烦。好。来，这个就这上个礼拜看过的，对哈、哦，这练习过的，这就是深夜食堂的 menu 啊，哈、哦，你们可以自己去看一下，深夜食堂还蛮好看的吧？好，这个 okudasai 我们后面啊、哦，今天不要练习，因为后面要点餐哈、哦，再好好的练。我们今天要赶快来先上一下，这要点餐的哈、哦。啊，这个深夜食堂这个哈、哦，你们自己，这是第一课，不是第一课，刚刚的那一出哈、哦，第一集的哈。哦这个我们现在没时间，所以就先这样。那是孤独的美食家也很好看、哦、那这边有卡路里啊、哦，这都要配合电视剧、哦、才会知道、哦、很好，很好吃的、哦、好，这个现在先不要，这个我应该胸椎哈，这是我们上个学期上的、哦、可以补充的东西太多了哈、哦，但是我们现在先把吃点东西的那个部分先把它拉回。好，我们先来看一下我的这一课第四课、哦第四课我们要来学一下时间，时间的用法。
那我们先把第四课的课的开头念一下。时间用法这一课两个时间很重要的，一个是什么？几点几分？还有一个是礼拜几？那这学完以后，你们到日语二的时候，一开始就要请你背日期，几月几号啦？好，所以我们这边是几点几分跟星期几。那你们还记得今天礼拜几吗？今天礼拜一。哎，如果你要讲那个日文的话，要哪个字？给子哈，月，对不对？已经背起来了哈，这就是我的用心，你们要背起来。你们的期中跟期末对吧，都要写那个字啊哈，所以那个字应该至少背起来哈。好，我们来念念看这一个哈，来，そちらは、何時から何時までですか？好，我们先来学这个文法。这个我们上个就是之前上过的那个卡拉，有没有？来自哪里呀？好，我来自台北，叫台北卡拉奇马斯达。好，这个卡拉，时间、空间的起点，所以这是什么 ？From 啊，起点叫什么？几点开始啊？从几点，然后配合这个叫做什么？终点。好，这个叫起点，这个、叫终点。所以从几点到几点，就是这个 Monday。我们念看来，何時から？何時までですか？就这样，几点到几点？好，这样有问题。好，这一课的重点，第一个重点是这个。那我们不是这个，我们先来学一下。请跟着他念。Welcome to Learn Japanese Grammar, Absolute Beginner. In this video series, you'll learn basic Japanese grammar concepts and phrases through easy-to-follow audio and visual cues. Here's what we'll cover in this lesson. Ready? Let's get started. 今何時ですか？今何時ですか？ What time is it? Let's break it down. 今 Now 何時 What time? です Copy that. か The question marker. 今何時ですか？ What time is it now? I think this is the most common expression to ask the time. That's right. And this is pretty formal in the sense that you say 今 at the beginning, you say now.Because when you ask the time, you usually mean right now, right? So you can omit 今 and it'll still have the same meaning. 何時ですか? What time is it? Same thing, right? Right. And of course, in a casual situation, you can drop ですか and say 何時? And you know, it's funny, in that case, personally, from personal experience, when you're speaking casually, you tend to add the 今 at the beginning. So it would become 今何時?Right, and that's the phrase you hear the most, at least when you're speaking casual. 今何時ですか？ よ時です。 Let's do the time. Let's learn all of the hours. Alright, so what's 1 o'clock? 1時。 2 o'clock? 2時。 3 o'clock?三時 4 o'clock 四時 5 o'clock 五時 6 o'clock 六時 7 o'clock 七時 or 七時 8 o'clock 八時 9 o'clock 九時 10 o'clock 十時 11 o'clock 十一時 12 o'clock 十二時 There we go. Now you can count all of the hours.But you have to be careful about 4 o'clock, 9 o'clock, and 7 o'clock. The pronunciation is a bit irregular. Irregular? Okay, so let's go over them again. What's 4 o'clock? 4時 Okay, I see what you're saying. So normally the number 4 is 4 But when it's 4 o'clock, it becomes 4時 I see, so the 4 becomes 4 And you can't say 4時 either. Ah, that's right, because another way of saying 4 is she, right? Mm-hmm. And you can't say she, ji. Doesn't make any sense. No one will know what time you're talking about. So, what's the problem with 7 o'clock? I think people usually say 七時 in a conversation. But at the train station or airport, you might hear 七時 9 o'clock 九時 It's not 九時 Ah, 9 is normally 九 but
9 o'clock? 9시. It becomes 9시. All right, so let's practice some polite conversation. What time is it now? 今、何時ですか? It's 4 o'clock. 4時です。And in a casual situation, what time is it? 今何時? It's 4 o'clock. 4時。4時です。会了吗？四点了呢。Want more Japanese lessons like this one? Visit us at Japanese Pond. 我怎么听成游记？游记，游记啊，不是游记哈，游记。啊，那个念 Kuji 不是 Kuji 哈 ，Kuji。好，这两个发音要把它念好哈。来，来念念看，来。然后你们发音，请配合176页。176页就有这些的发音啊，好，来我们来念看，来，176页，很快的，刚刚他已经带你念过一次了，对不对？好，很快的再念一次，来，一几几，你几，三几，有几，一定要念有，好，不要念成用，也不要念成西哦，只有有啊，上次刚刚说了啊，有特定的场合要念有。有几啊？念好，好。如果14点，我们用24小时制的话呢？九有几？反正有啊，四，你就要念有啊，四点啊。好，来下一个，五几？六几？七几？七几？七几？好，我们这边那个娜娜她没有写出来啊。七几几？七几啊？她刚刚跟你介绍，一般的绘画常常会讲七几几，但是在哪里啊？公共场合对不对？什么 station airport 对不对？那个机场啊，车站啊，那公共场合他会用 nana 几比较多，为什么？因为 nana 对容易辨识啊，发音比较清楚嘛。因为洗机等一下会来一个哈机，两个都有机，有没有？如果还有一个一机，三个机啊，听不清楚了啊，所以 nana 会比较清楚啊，所以两个都 OK 啊。好，那你看来 nana 几？七几几，好来，哈几几，哭几，哭几，好，哭，不要念成 Q 了哈。好来，九几，这个有点像九几，有没有？好，那个幺几是幺几，哭几变哭几，然后那个名牌包，那九几变九几，哈，这三个音都很好玩哦。你们要一边背啊，一边苦中作乐，有没有？自己笑一笑也很好玩。好来，11点，九一几几。十一几几？十二几几？十二几几？十二几几？何时？何时？何时？好，刚刚他告诉你说客气一点跟不客气一点，对不对？好，都可以。那这边主要一个那个名词叫今嘛 ，now 现在啊，今嘛。哎，我们来念一看，来今嘛，何时？何分的是？好，他刚刚是何时的是而已哈。那你要加一个分的话，那个分我们下次再念啊，因为分有一些翻译要注意一下下的。那我问你们，日本語の授業は何時から何時までですか？有听懂我在讲什么？日本語授業是什么？课程。所以日本語の授業是什么？日文课啊。请问你们，日本語の授業は何時から何時までですか？你现在不要回答分没关系，回答我几点到几点就好。就几から。十二時までです，就这样，好，不要卡了，你问我是10点到12点吗？那我说我要怎么回答？害臊です吗？是我在问你啊，好，没关系哈。刚开始讲常常会有这种问题，我以前刚开始讲，常常要讲，肯定不小心讲的什么否定，就对方一副疑惑啊，这个几啊，注意一下几点啊？那这个我们就不要再念了。那这十一点后面12点是3点，如果你是24小时制，我们念看九三几，十四点九幺几，九五几，还九六几，好，九七几，九十几几，九八几几，九九几，你九几，你九几几，你九你几。你九三几？你九幺几？你九幺几？请问你九幺几等于几点？半夜凌晨0点，对不对？好累极啊！好，这个，所以我们如果要分十二，如果你是12小时制的话，我们要记住这两个字，
上午跟下午，来念看，午前，午前，午前，午后，午后，午后，好，就这样，上午、下午啊。来，我们念看，来，下午的两点等于十四点，对不对？好，二十四小时制的话，来，午后几点？就有几？好，它三十分，这个后面我们会看到汉啊。来，我们把这个念一下，来，有几？九时，七时，七时，十几时？好，这有问题？好，没问题的话，这个我们还没解。这个，请告诉我，何时ですか？六时です。来，何时ですか？何时ですか？何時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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何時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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那集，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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好，那集的是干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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好，一码那集的是干，一码那集的是干，一码那集的是干，我再问你们，现在几点嘞？一码那集的是干。你们看哪里？讲出九一几几的？啊？快要什么？十二点。十二点，但是还处于十一点，好，所以还算是九一几几的，好，还是九一几几。好，いいですね。来，这个后面再请你们用哈。好，这个现在先不要。来，请你们翻译一下这两个。今。何時ですか？好，来这个嘞。今午後三時です。好，有对吗？你们刚刚 ，OK， 好好。来，这个我们后面会讲哈。那我们先念一下来。銀行は何時から？何時までですか？何時までですか？好，念看。昼休みは？昼休みは？十二時から。十二時から。一時半までです。一時半までです。这是什么？你们等一下，下课就要怎样？对，午休。昼是中午吧？休み是休息呀，哈，所以叫午休。好，我们来念看。学校の授業は？学校の授業は？这是课程哈。午前。午前。八時十分から。午後五時二十分までです。好，在描述什么？学校课是从早上八点十分到下午五点二十，这是我们学校的。很多学校都是什么？五点就下课，对不对？好，因为我们一点半才上课嘛，好，卡拉马德，这会不会？好，看懂。来，我们来看一下我们学校的幸福邮局啊，郵便局啊。午前八時半から。午後四時半までです。是不是？外面的是四点，对不对？八点到什么？五点。那我们学校是这样，中间还有休息一小时哦，知道吗？你们有知道这件事吗？啊，不错呢，啊，好，这个我们后面再来解。来，我们今天要来讲的是这个，我们要把它背起来哈。请你们回去写写量。啊，今天没时间考试，我们就下礼拜一起考小考啦。啊，大考最后一次大考打算在十七周，下个礼拜十六周你们要好好的教你们学习的报告哦。啊，学习弄懂，写好一点，分数才可以高一点，对不对？哈，那我很难打分数呢。不要为难我哈。好，来，你肌肉比。月曜日、火曜日、水曜日、木曜日、金曜日、土曜日。好，我们先把这个字哈直接念出来。来，日、月、卡、
水木金土はい水曜日火曜日日曜日月曜日金曜日土曜日以上念的都是什么中文的写法哈这个叫一週間一个礼拜的时间来日文怎么说请你参考174页那边有这个单字哈那我们一边看这里来今天看刚刚写的啊刚念的来日曜日月曜日火曜日水曜日木曜日金曜日土曜日曜日何曜日ですか这个 Q 上次的读本文库 Q 啊读本文库他那一句什么 Q 啊什么曜日土曜日です有没有好木村さんの家にマリアが来ました还记得哈、哦、所以那一天是礼拜六有没有土曜日、哦、好来我们来问问看今天礼拜几今日は何曜日ですか好来我问你们今日は何曜日ですか月曜日です请发好这个念清楚一点来给给给给给鬼太郎那个是念给给给给给有没有哈、哦、给不要念成 K 字很难听哦 K 字是什么屁屁那里哈、哦、不好听知道吗哈、哦、给字右笔念清楚哦给好来念看来日曜日给字右笔卡右笔水右笔木右笔金右笔都右笔好等一下下课你们一定要走到一楼去对不对有人用跳的吗没有、哦、应该不会坐电梯吧、哦、好用走的那特意绕一圈、哦、干嘛呢谁谁要把它背起来来日子月子卡水木金土木金土好来快一点点日子月子卡水木金土再快一点你这个是卡水木金土十次应该可以吧好从这里走到下面去来你这个是卡水木金土好如果你用这个速度来念的话十次应该念得到好来你这个是卡水木金土好快一点你这个是卡水木金土好你们自己念三次来不是这个速度啦再快一点啦来你这个是卡水木金土对好来三次要跟着我的镜头一起来好慢一点哦、喔、镜头慢一点来好再一次再一次好再一点好吧我决定了第十七周如果能够念得很让我满意的话给你加一点分、哦、好来再一次来你这个是卡水木金土好今日は何曜日ですか有人的屁屁跑出来了赶快来今日は月曜日です好记好来我们今天要上到这里哈有没有看到这里有 des 这边有 desta 好我们这一课会出现名词的现在是过去式还有动词的动词我们就先不上所以你们那个笔记如果我上传的没有看懂的话你们就写到这里就好好不好、哦、来 Q 来我们用这个来念看来 Q 啊水曜日です好来明日明日は木曜日です明日は木曜日です明後日明後日明後日は金曜日です明後日は金曜日ですしあさってしあさっては土曜日ですしあさっては土曜日です好来今日は水曜日です水曜日です昨日昨日は火曜日でした火曜日でしたでしたでしたし不要念す、はあ、来でしたでしたおとといおとといおとといは
月曜日でした。おとといは月曜日でした。好嘞。さっきおととい、さっきおととい、さっきおとといは、さっきおとといは日曜日でした。日曜日でした。好嘞。请问真正的今日是什么？来，今日は何曜日ですか？月曜日です。じゃあ明日は何曜日ですか？今日は月曜日です。明日は何曜日ですか？火曜日です。明後日は何曜日ですか？水曜日です。しあさっては何曜日ですか？木曜日です。はい、木曜日です。じゃあ昨日は何曜日でしたか？日曜日でした。おとといは何曜日でしたか？おとといは何曜日でしたか？土曜日でした。さっきおとといは何曜日でしたか？金曜日でした。好，最後一個問題問完就結束，要答出來。好，日本語の授業は何曜日ですか？日本語の授業は何曜日ですか？月曜日です。有沒有問題？好，下個禮拜好要来问你哈，我们下礼拜要把这个结束，然后我们就要做很多的绘画练习了啊。